好，胸部的大小是其次哦，对于一个产妇来说，能不能够顺利哺乳恐怕才是重点啊。不过在宜兰呢，倒是有一个妈妈最近很担心这件事情。我们把时间交给主播雅婷。好，现在玉晴来看到宜兰这位新手妈妈刚生完小孩，结果走在路上居然呢遭到无人机给喷洒到农药，这么一喷呢，导致她左眼有酸涩，左侧呢更是有出现蛇麻状况，她非常的担心，不敢再喂母奶了。看诊之后，医生也证实说，确实无人机喷的是杀虫剂，就在他接触之后就可能进入到母乳当中，让他觉得太崩溃了。而且离谱的是呢，地主还说并不知道代喷农药的业者是谁，实在又够离谱。无人机缓缓升空，在农地上来回喷药，跟人力喷洒比起来方便许多，短短几分钟就完成工作。但是机器不长眼，在执行过程中喷到人可能都不知道。有一名妈妈崩溃颇文，自己行经宜兰市南桥路时，忽然有不明液体从天而降。一开始操控无人机的业者说只是农药对人体无害，但是结果并不是这样。回到家，妇人开始左眼酸涩，左侧蛇麻，吓得赶快去看医生，症状证实是被杀虫剂喷洒到的结果。而且妇人是亲喂母乳的妈妈，气得她回到现场要地主给出交代，地主却说不知道业者是谁，也没有联络方式。南部车，南部咱家咱家无。听讲啊，像是什么像喷到底下底下干，这不就是气球狗？这嘛无啊，哎呀，专门去种的。事情就发生在这里，妇人六月份行经此地被农药喷到，也有民众目击他再回到现场，在这里之前就会喷农药，民众早就见怪不怪。虽然有无人机帮忙，农夫地主省下不少麻烦，但是喷到妇人导致身体出现问题，责任又要谁来扛？记者林医生林秀仪宜兰报道。好，确实哦，天降农药让很多人很担心，但是现在因为农业缺供状况，农民老化，所以政府是鼓励无人机的喷药来取代传统的人工喷药。因为呢，其实用人工的话，你同样这样一公顷的稻作，人工喷药半天这么长时间，但是有无人机的话，只要20分钟就搞定了。不过就像刚刚这个妈妈在路上居然就吸进了这样农药，让她觉得非常的担心。那其实天降农药状况在过去就曾经发生了，像是呢不小心喷到歧视，或者是在住在附近的住户阳台根本不敢晒衣服，就担心像是刚老农说的，风一吹过来，恐怕农药通通都在洗干净的衣服上。还有啊，菜园啊，如果一个不小心也被喷了农药，你自己种的菜是不是也会有受到影响这样状况？不过要说到喷农药，其实是要有资格的。好，我们来看到用机器喷药门槛其实蛮高的，因为呢你得要有一个传统的代喷执照，这是过去。现在如果是用无人机，还要考个执照，要有这样的操作执照才有可能。那你要了解的是什么呢？有包含了机器的结构、大气环境，还要有农业知识，叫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才有办法取得。所以在国内现在首先呢，取得农药代喷业者大概有400多人，但是只有200多人有这样的一个双证照。但是民航局为了要方便一个管理，就规定你得要有双证照，而且还要是法人的资格。在这三项资格都符合的话，全台湾现在只有17个人，难度很高。尤其像是脑农，好不容易呢想要来考上无人机的这个代喷，但是来看到你考照要怎么样，先下载文件，还要报名，甚至你喷洒之前还要上传飞行的轨迹。对很多老农来说呢，用电脑就已经是难度很高了，还说要考照真的是困难重重。接下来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来试训这位青农了。其实对于年轻人来说，考照也不容易哦。在今天我们要来问到是考了2次才取得无人机代喷证照，34岁的青农施伟浩。伟浩你好。主播你好，各位朋友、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好，我要请伟浩来聊一聊刚刚提到说，哎，考照真的是蛮难的，虽然说像是年轻人你考了2次，但是无人机真的是方便蛮多的，但在喷洒的时候要注意什么事项呢？喷洒的时候，我觉得像刚刚我有看到那个有关喷到妇人，就是哺乳的妇人这一件事情，我觉得这是非常不专业的一件事情。嗯哼，因为其实不管你是什么原因喷到人，就是你的错。那我个人觉得说，无人机其实我们在喷的时候，你专不专业跟你有没有执照也有关联，因为现在的政府机关他们的政策未来就是需要有那个证照，那证照又分成2张证照，一个是民航局的证照，一个是
毒试验所的证照，因为假设你连，哎，是的，是的。那假设你连农药的知识跟门槛都不知道的话，那其实我觉得这个你在操作这个行业是非常有风险的。那你带喷的时候要注意要什么样的状况呢？像是天气啊，还是浓度是吗？可以是，因为天气会有一个风大的时候，像刚刚那个状况。其实很容易喷到人，就是因为风大的时候，再加上如果风大，那操作无人机的难度就比较高。那当然，飞手在关注在无人机身上的时候，你都不会发现说旁边有没有骑士经过，那这样就很容易会喷到人。嗯，所以你要非常的要事前就要先留意一下，哎，今天什么样的天气可能不适合，或吹什么样的风向，这都是要考虑的。那也提到，因为其实现在，哎，老农可能是有点短缺，一个出现个断层嘛。但是年轻人倒是蛮多人，可能因为创业关系也投入了老小农这样的行列。不过说到无人机喷药，年轻人可能用的比较多，因为比较方便嘛，也是一个高科技。但是考照规定多，难度更高了，对不对？是没错，因为。我就有朋友，他也是有无人机嘛，但是他一直在担心说，未来如果法令上路，那他就会有处罚的问题，所以他也很积极的想考照，但是他碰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考照的一些状况，就是需要说，有些是要 email， 有些是需要用线上报名，那这些其实年纪比较大的农民啊，他们对于电脑的操作上。是相对有难度的，所以后来我其实是我帮他去做一些，我们帮他去规划这些什么报名的部分，是我们帮他打好的，然后上传。所以未来我个人会认为说，政府其实是希望有法人，或者是协会，甚至是公司去做这项的推广。其实是原因是因为很多老农，其实他这些文件的上传他们是有难度的。那由法人或协会来做，可能会比较事半功倍。好的，也希望说未来能够有更多人能够来帮忙协助，让这个产业都能够越来越发展。我们今天也谢谢韦浩接受我们的访问。